各位朋友，大家早上好，欢迎大家出席由不惑生命学院主办的老爸老妈来上课。今天来到了6月30号了，时间过得真快哦，我们转眼也要进入我们按摩和瑜伽课的这个最后一堂课了。那非常感谢呢，我们的哈达瑜伽老师陈翠玲老师呢，从今年的5月开始哦，我们就是在这个学期，我们一共上了前面已经上了8堂按摩加瑜伽课，从放松头部到紧致下巴，到我们改善听力跟视力，到我们疏通心经，然后保养我们的手部，到改善更年期的症状，到改善这个膝盖疼痛的问题。上星期我们学习静态的全身伸展，今天我们要继续跟翠玲老师来学习最后一堂按摩加瑜伽课，动态的全身伸展。马上请出翠玲老师。哎，大家早上好！今天我们来做一个动态的。那我们今天要准备一张椅子啊，大家跟我准备一张只有靠后背的就可以了哈。那今天我们来一个统一家，就是比较简易的一个按摩，就是从我们的颈部到我们的手部到脚做一个前身，因为今天的动作动态瑜伽哈也是会做完前身的。所以呢，我们先把我们的油大家攒起来 ，OK， 我们正式开始。好，把我们的油插在我们攒我们的油，在我们的颈部，每一天早上起来放松我们的颈部。好，在我哪里呢？就是在我的颈椎旁边两侧。啊，在我的太我的风池穴这个位置打圈。好了，往上提过后呢，慢慢的往旁边推过去。好，放松完我们这个位置，然后再慢慢的往下。好，这个我们会做比较快一点，没关系，没关系。OK， 到我们的大椎左右。好，左右去按摩它，放松。在我们大椎的位置，我们的富贵包，所谓富贵包是一个坏习惯，整天滴口水，这个颈骨把它凸出来了。好，把它放松完。好，放松完过后，我们就换手，左边去右边，然后把它，我在我的斜方肌，在我的肩颈这个位置，拉到我的上锁骨，记得这些我都有教过哈。来，上锁骨过后，再从上锁骨再往外推到我们的手，手 ，OK， 慢慢推到最外层去外面 ，OK， 上锁骨推完过后，那我们就要去我们的下锁骨，把它推开。推开过后呢，在我们整个手臂这个位置，因为我们手还有鱼油，还有油，就把它慢慢的从上侧慢慢把它拉下来，放松完你整个手臂。好，所以把它梳开，这个早上你们真的起来先把它梳痛完，就是上面，然后慢慢记得一定要上下锁骨也要把它梳开哈。所以一个两个三个，我就做剪刀手把它推出去，然后再上下锁骨再往外拉到完，那我每一个手指都把它推开，给它松解，啊，做一个大面积的。OK， 来这另外一边一样的，从颈椎，然后慢慢到我们的肩颈。好，来，在我们上下锁骨，上锁骨先推一次线，我们先快，平时我们可以做久点，最内推到最外出去。对了，啊，过后呢，我们就把它拉到我们哪里？我们的手臂，把它推开。好，我们再来一次哈，就上下，好，上整个肩颈，所以头可以侧边，然后同时做我们的头部，好，然后再往下，往旁边去，把它推开，好，我们的手指全部把它推开，好，把它推开过后，好，我们可以在我们的心经的位置稍微按摩一下，啊，我们的腋下淋巴，然后一样的，因为刚才我们推外侧嘛，现在我们要把内侧的毒素把它排掉，就手指。好，对，这边也是一样，先把它展开，慢慢，平时你们可以做久一点，因为在家有时候看戏的时候可以稍微按摩一下用你自己喜欢的精油或者是你的按摩油，把它梳开。好，来，我们手臂关节全部再把它梳开，动开它放松我们的手腕 ，OK， 放松我们的手腕，这些我都有教过，所以我们应该重复。好，所以我可以在我的大鱼际外侧把它梳开，这对我们心脏都有好处。所以平时你们这样坐住，妈妈、爸爸们就可以每次这样把它梳开。你看，
手指一节一节把它梳开，然后我也可以帮助我们灵活性，对我们老年痴呆啊这些啊都有舒缓哈，就给它刺激它每一个神经线。好，然后我们就开始按摩我们的脚，再把你的油拿出来，因为没啦。好，一样的，把我们的脚攒油啊，所以老师今天穿短，就把它攒到了。一样的，记得我们在我们的后侧方把它梳开。好，早上好，来，我们一起开始从头到手到脚，所以把它往上拉过后，旁边两侧往下放松。好，到我们脚呢再往上，好了，再慢慢的往旁去拉松。好，过后呢，放过后，我们就在我们的膝盖位置这个位置，再把它好像一把菜刀这样把它切切切一下。啊，稍微按摩给它这边热。啊，给它热一下，这个给它整个舒缓。等一下我们是做前伸，会做腿呀、啊，做手啊，啊，把它梳开先。好、啊，切它这边可以切多一点哈。好，从上面我们的胃的位置往下。好，慢慢把它梳开，全部不要了，那些毒素。OK， 再另外一个脚。老师今天是快的哈，做完前伸。啊，改天一天我们有机会我们就学啊比较细的。好。所以再把它梳开，真的没有可以时常这样按摩它是真的很好，然后才去运动，效果是不一样的。好，把它往上，把旁边轻轻的往下去，好了，再往上包住。你看，在我的股处的后面哈，一旦连接这边接口的位置都是淋巴结，然后把它梳，然后再慢慢的往下去，好。然后就在我的脚这边呢，像一个菜刀这样切，画一个菱形这样有吗？画一个菱形这样，对。早晨起来先按摩一下，整身舒缓，然后再去做运动，效果真的是很好。好，你可以也是可以这样，给他这边一定要保温保热，给他舒缓。OK， 好了，在我们中间的往下放松，放松。啊，如果是说老师，我每天在做按摩，你看我们才做差不多五分钟时间罢了，明白吗？这个是比较快。如果你每天用十分钟做简易的前伸是很好的，明白吗？所以把它梳开先，没有痛的时候去保养，痛的时候就叫治疗。所以你每一天去保养，好过你去治疗它，是吧？所以简易的保养不难，这些动作都不难。所以你要记得每一个地方，在我们的腘窝处这个位置把它梳开，因为这边我们很少去做按摩它，后小腿全部，然后再把它带走啊。对，因为我看到修猪有在跟着做，所以我们一起做。大家把视频开起来，等一下我们会准备一张椅子，你看老师已经准备好一张椅子，那等一下我们会用椅子。好，可以了哈，那我们就正式入我们的瑜伽课程。老师把视频开，让我可以看到大家一下，这样哈。好，我再 focus 一个。好，一下下哈。啊，老师要椅子啊，今天开视频的人不多，来，今天不开视频有点吃亏哦。来，站起来。那我们正式开始，我们先站起来。那老师会把视频往上提一提哈，一下子。那我要移植，先开始，我们没有移植，等一下我们就会有移植。那我们先放松我们的身体。有，你们有看到我两个视频吗？等一下我开多一个。好了，两个视频了哈。那老师也是看到两个视频了。OK， 好来。好了，我们先放松，放松。我们一个看前面，一个看旁边，因为等一下移植的时候也是会有这样现象。好，一个看半身，一个看前身，看得到哈。好了，我们慢慢的深呼吸，记得坐站稳的时候把重心啊，不要翘屁股，不要感觉腰酸不舒服，把我们的尾椎往下压下去，然后伸站直，重心在我们大腿内侧的位置。深呼吸，吸，打开我们的双手，往上提。OK， 往后拉开，头往上仰。OK， 来吐气，慢慢的收尾椎。你看到我肚子弯曲吗？就给打横看看。好，一个看大的，一个看正面，一个看侧面。OK， 细打开，慢慢的深呼吸。如果你外面有草啊，哈，把它打开，因为早上有点雨，那个负离子很好。啊，
啊，在图，我们可以享受很好的分多金。可以来再吸，用鼻子吸气，把双手打开，头往上仰，慢慢的感受。好，吐，尾椎先收，尾椎啊，到我们的腰椎，到我们的头部，完全给它放松。好，再来一个吸，打开。好了，再吐。好了，让我们把双手吸，把往上提升，掌心向前方，感觉你的侧腰有人在拉你，双手尽量过耳朵，五个手指干，帮老师开下去打，开下去打，去打，去打。好，感觉有抽筋的感觉，手在过耳朵。好了，再放松。好了，再吸，打开。好了，掌心看正前方，掌心去正前方。感觉你的肚子往上仰，侧腰，你的腋下，你的手臂全部伸，直到完哦。OK， 来再放松。好了，再吸，打开。好了，再往上提升到完，再往上提升到完，再提升。感觉到你的胃囊的位置是提升，腰也提升。OK， 往上提升。好，收肝收腹，可以再吐。再来一次哈，深呼吸，吸，慢慢伸展。啊，我们反地心吸力往下垂，尽量往上提升，肚子在收紧。好，你看我肚子这个就放出来，收我的肚子往上提升。来来来，大家一起准备做前伸伸展。可以来再吐。好了，现在我们把脚开关放松，我们的脚踝关节，因为我们等下我们先给它放松开关。啊，今天是动态瑜伽，动的。然后可是也不是很动的那种哈，来慢慢打开，大脚打开，慢慢开关，给它松解。等下我们拉我们的椅子的时候，筋全部拉开到了。好，来再来上来，手上，好下，手上，好来再下，慢慢的手上吸，掌心向前翻，我们打我们的心经的图。好，再上，好上吸图，上，给来再来一。再延位最好不用大动作，慢的不用需要太快，慢的不需要太快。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掌心打开，九、十。好了，我们再把它放松脚踝，一弯一直，一弯一直，松根松根，好，完全松根。我们等下会伸展的比较多。好，好像我们在原地跑步，原地跑步，原地跑步，快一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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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燃烧我们全身的脂肪，从这一刻开始来，一、二、三，快一点，四、五、六。七、八、九、十，再来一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最后一个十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 ，OK， 慢慢的 ，OK， 好，来脚稍微慢一点的，一弯一直，慢慢，好，大家可以了吗 ？OK， 来深呼吸，吸上，好了，膝盖弯曲，然后慢慢把我们身体贴住我们的大腿，啊，身体贴住大腿，稍微弯，你看到吗？啊，膝盖不要直弯的，你看老师是弯的，然后这边手抓住我们的后跟，然后慢慢放松，好来，屁股上下一个，慢慢的。啊，屁股上下二，好，你可以看上多少就上多少就好。我们收我们的后大殿轮的位置，三、四、五、六、七，上来吸气，吐，七、八、九，好，来十，好来，再慢慢，你可以下到多少？好，膝盖也可以稍微弯，慢慢手放地板了。三、
四、六、七、八、九、十 ，OK， 慢慢上回。好了，放松啊！这个刚开前面那个动作，全部是给你伸展，给你热身。好，现在我们准备一张有靠背的椅子啊，老师要椅子哈，我们普通的吃饭椅子。那我们就开始做简易的伸展，先哈，开我们的胸椎，看到吗？好，所以我们坐住就是看你的距离，就是看老师就有一点，等一下把那个点给老师一分钟哈。好 ，OK， 你看老师有。还有一点空间，就是做一半，然后你看可以，好，要做完满分，就是做八分，还有剩两分，好，再拔出去，可以了哈。好了，你们先看我做，不要急去做先，好不好 ？OK， 来，我深呼吸，吸上，好，上到上面，我两个手镯是抓在一起，手镯是对抓 ，OK， 你看你能力，如果不可以就抓手掌也是可以，深呼吸，吸。好，吸过后呢，我把我很懒惰的背，把它去靠住我的腰啊，我的肩后围，然后我深呼吸，吸，手往后，头往后，好，放松。所以你拉到，你们不要做先，会拉到你的肚子。好，拉到我们的腋下，然后头往上看，完全放松，好，完全放松。好了，再慢慢上回吸，然后上的时候弯背，看我的腰先弯，然后再慢慢的把它升上来。啊，它是有在活动，然后再放松。好，如果你觉得距离太远，那你就可以靠近一点点，就看你自己哈。我们试一次，试一次，你们开视频，然后我们去看，你们就看到我的背，先把它坐直，尾椎开过后，我的背椎往下压。好，正式开始来，深呼吸，吸。来抓手镯，好，来往后靠椅子，慢慢的。好，来深呼吸，吸，手往后拉开，好，头也跟着我看天花板，那你感觉到你的腋下、你的肚子啊，完全放松到了，这是开胸、开背啊，来三、四、五，头完全可以放松，六、七、八、九，可以来上回吸，手上来先，然后腰弯弯的上来，你看我的弯弯的。然后再慢慢把我肚子拉直，好，再伸展，你看到肚子吗 ？OK， 来再放松。OK， 记得我们这一节我们的轴心位，我们要练我们的腰间盘、腰肌劳损，我们的轴心位要增强。然后这个动作呢，同时做到我们的轴心，同时可以做到我们的腋下淋巴开胸啊。如果你时常有寒背、驼背的人，你可以做这个动作都很好哈。再来一个，来深呼吸，吸。好，你看的吸气上，我们不做多，我们慢慢不急。好，抓住我的手镯手啊，然后再深呼吸，往后靠我们的后背先，先靠住它，不要紧张，靠稳够，脚把它合起来，深呼吸，吸，手往后去。好，躺下去，好像躺在沙发啊，懒惰椅那边，完全往躺上去，然后眼睛看天花板，手镯尽量你可以去到你的极限在哪里就开，那你手会感觉。有点酸酸麻麻，很正常。三、四，再开五，胸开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在一边做自然呼吸。十三、十四，好了，那些弯背，眼睛还是看着天花板。好，眼睛还是看着天花板，然后慢慢回来。好，头是没有移动的。OK， 来再放松。好，很多人哈，你注意看老师，你们再看多一次，可能老师啰嗦点。你躺到完下去过后，你上来的时候，你忽然间这样，如果我们血压高或平或耳水不稳的人呢，耳水不平衡，他很会晕眩。所以我们在上下的时候，你看老师的位置，头往上，我上的时候是哪里？我先弯腰，那我用肚子的力，看到老师用肚子的力弯，然后眼睛，我的头是没有移动的，我的身体罢了。我头没有错，上上下下去造成我们的头晕、头晕眩的问题，明白吗？所以如果你有驼背的人做这个动作很好。OK， 来，我们再来一次哈。好，来深呼吸，吸。
所以你看，你可以看，如果是说老师，我可以，我下不到，我坐近一点，我只要开我的胸椎，这个当然就看你自己。如果是说老师，我可以，我连我的腹部的位置我都拉到完，那就看你可以移出一点点。OK， 来深呼吸气，好来手，好来弯靠背斜，好来再慢慢的往后，再往后，好再把我们的腋下打开，好来头上眼睛看着天花板，直线啊一。二，然后在那边做自然呼吸，三、四、五、六、七、八、九，好了，再慢慢弯背、弯腰，然后再慢慢上来。好，上来过后来再放松吐气。OK， 这个是开我们的胸椎。开我们的腋下淋巴，对我们手关节也是很好，然后含背的人很好。现在就是腰肌劳损，就是说你腰肌有劳损的，你腰腰间盘突出的，腰酸的人，等下这个动作，这一组的动作啊，就很适合你。那你们也同样的看老师做，不要急去做，因为还是会换来换去，换来换去的一边哦，一样的，我们把位置做好，看我做先吸气，手往上。上到完过后，我们的扭腿，看我脚把它关紧啊，我转去后面，我手抓住我的一个椅子，然后我另外一个手放在我的大腿这边，好，大腿这边，然后我用哪里的力？看，我用我的肩膀力，一下子哈，你们不要急，好，用我这个肩膀力，你看把它宽，把它扭转，然后我的脚不可以跟着走，然后再扭转，然后感觉看我的衣服啊侧拉，所以我侧边的肌肉交叉的肌肉是拉到。然后不可以雄劲，把肩膀往下，然后再对拉，感觉你在扭转这样，好不好？然后做完后，这个老师做快的，然后把他手往上来，转回正中间，然后我们再做另外一边同样的做法，好不好？来，我们正式开始。等一下你们做两个回合过后，老师看你们一个回合。OK， 来，手是对拉的，秀琴这个手放在这边，然后这个拉过去是对拉的，所以它是对拉的。OK， 来正式吸。好，双手过耳朵，转腰，转腰而已，没有转脚哈。OK， 来手去后面，你可以抓到哪里？抓到这边就这边，可以抓最远的椅子就 OK。肩膀往后，好，扭转吐气大完，好，手一个压，对你手一个压，你的脚啊，把我们身体推到更多。另外一个，好，慢慢在那边做自然呼吸或者憋气，好了，再慢慢上回。好了，再吐。这个是我腰间盘的课程里面有的其中一个小动作哈，来吸，所以可以舒缓你的腰间盘的位置，可以来吐。好，一样的换边，好了，一样的手抓，好，一样的对拉。好了，一、二，肩膀稳，三，所以它在腰间盘，我们整个四、五、六、七、八、九，可以来慢慢回来。好了，再把他手上回，不急，可以再转回。好了，再放松，所以手关节的位置前不要抓它。好了，吸。好，手过耳朵，先不要急哈，来吐，转身。啊，去抓椅子，然后一个手下抓大腿，然后对拉，肩膀往下，头往后看，转到完一，看蠕动你的肠胃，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那个椅子你要抓哪一边的椅子，那就要靠你自己。OK， 来再回中间，再回中间，然后再把手往后拉开。你看老师下手的时候是往后，感觉你的肩胛骨啊，你后面的肌肉是把它拉开夹住。OK， 来深呼吸吸。好了，再慢慢的转，转到完手。那老师，我只可以到这边，可以没问题。OK， 下过后你就用手肘，好，我们的肩膀往后拉，手用力的压我们的大腿，三，头再往后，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来脚手上，好，手往后拉，往后慢慢下回。
好了，你们做了哈，老师看你们了哈，要认真了哈，再来吸。好，往上提升先，转身。好，手一个去后方，一个手在大腿，然后扭转，好像我们在转衣服，转到完量你的能力转，把屁股不要转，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看后面，头看后面，转去后面，啊，二。一来，慢慢的把手后面手伸上来，好，前面的手伸直，伸上来两个，然后再慢慢的手往后打开，好，慢慢往后打开，感觉你的后背肌肉都夹紧，然后再慢慢下，宝云驼背哈，宝云跟我挺直，你的肩盘，对了，再来一遍，好，来深呼吸吸，好，再来一遍哈，然后尽量坐直，不要纳腰，这个纳腰就错，这个腰肩盘的位置。腰往下，你看到老师这个叫纳腰，屁股翘了腰，这边很酸，要把我们的尾椎往下压，在椅子坐稳过后我们才去扭转，所以它不可以腰酸，它只可以侧腰的肌肉在扭转。 OK， 来再来转三，是头往后看，对，它有对头往后看，对头往后看，对，刚才你位置十七八九十、十一，左岸，等一下，你的屁股坐粗一点，因为左岸你的屁股坐得太里面了，所以它没有空间给你再扭转了。对，三，好，可是你的腰要坐直。六、七、八、九、十，好，十一、十二，美秋没有做，美秋在 office 不可以做。来，十二，老师有看的是，好，十三。十四、十五，再慢慢回来，慢慢回来。好嘞，这个动作哈没有错，是没有错。可是呢，我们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我们保护好哪里？我们的腰。因为我们虽然是放松我们的腰间盘扭转，可是如果你的腰是这样纳的，这样，好，那你再这样转的话，你这样去转啊，你伸展不多的，你没有很好的伸展。你是看老师再把位置腰，看我的腰，如果是像刚才我看到很多同学是这样。OK， 我再把我的腰往后下坐，然后我肚子这边的力，我肚子就练到我轴心，然后再慢慢去。你看我不是这样，你看啊，这个位置，所以你的腰是不会酸的。如果你一直这样的话，你会伤到你的腰间盘。我们的腰间盘这个位置哈，腰椎这边这样，比如放住，它中间有一个软骨啊，那个水分，我们叫它水分就好，一个蓝蓝的水分这样 ，OK。然后我们可能会往前，我们的水蓝往前往后，那你长期这样纳住它，它是腰肌劳损，腰肌间盘突出，然后你的腰盘就很痛，明白吗？所以这个如果你长期要把这个怎样去改，你开刀放螺丝，它只是内节不痛，上下节还是痛的。所以呢，我们要把我们的体态。我们的动作，我们的腰应该要放哪里的位置，把它做好，那就不会劳损。那有时候老师我去针灸了好了，可是过几天又来，为什么？就是体态，我们的动作，我们的位置放错，明白吗？所以我们要慢慢去调我们的那个问题点。因为我刚好看到好多些同学都是爸爸妈妈都是这样，好，所以这个节位置记得，你看这老师在这往下，你看到吗？那老师本来是这样，手是直的，往下弯，然后再对拉，所以我肩跟腰全部拉到完。OK， 好了，再来一次，我们做了一个回合哈。那老师再去看你们哈，记得不要这样纳腰，好，先把我们的屁股往下坐回，感觉你的腰是舒服的，背肩膀是打开的。好了，吸，好了，再转，好了，再下。你看，你可以动到这边就动这边，没关系的。OK， 来，好，再转。这样就够了，因为每个人位置就是不要这样纳腰啊，屁股不要翘，屁股是往下啊，后尾的盘骨是往后就可以了，再往下转啊，扭转你的腰，好像老衣服扭转到完了。好来，再慢慢的回来，手上来，上来，这个手也上来，上来过后我们手往后，再慢慢把它拉下去啦，明白吗？再来一个深呼吸，吸上。好了，再转，然后你看，你可以转到老师，我只可以转到这边，那你就这边，不一定要去到对方的啊后最远的。OK， 再下，
好了，再弯，然后记得我们的腰往下，好来弯转，所以你的腰啊，你的腰这个位置不酸痛啊，再扭到弯，我们扭啊扭转，好来，再慢慢的回来。好了，再慢慢的放松。好了，把我们肩胛骨放松。好，大家可以吗？然后现在我们要做我们的盘骨，一腰做完，轴心做完了，那我们去做我们的盘骨，好不好？那怎样做呢？其实很简单的，同样的老师一直动来动去，所以把它屁股做一半，你们不要做先啦，等我做 ，OK？ 来，屁股做一半一半，然后一边把脚很深很美的、很有优雅的体态那种。好，把我们脚拉长，然后屁股不要往后拉长。好，拉长过后，你看我的脚跟嘛，脚跟是平坦 ，OK， 抓住这条线，拉这条线，跟我后背这一条线，看我做，你们不要做。好了，深呼吸，吸，双手在耳朵旁边。好了，稍微扭转去后方，然后手再往，身体再往靠下去，然后手伸直，扭转拉长，所以后背后压，整个背椎全部拉到了。好了，再慢慢上回。好，所以我有稍微扭转，可是我扭转我的屁股，我脚没有松，我脚还是绷紧。绷紧过后呢，我手在耳朵旁边，然后我往下，好，然后往旁边去拉我的侧腰后背的位置。好了，再慢慢的回来，可以吗？来，我们试看，做一半啊，我们做一半。你看你这个拍，这照也是很漂亮的，像这样拍一下是蛮美的 ，OK。拉长我们的线条眉，然后拉长我们的侧边，我们的盘骨，我们的背椎的位置。OK， 来深呼吸，吸上。好了，稍微往后转一下。好了，再把我们身体靠椅子一下下，然后手再伸直。啊，我的左脚，我的左手在上面，然后头啊转它三、四、五，感觉到你后背腰，后背我的腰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然后慢慢回来，好了，再慢慢放下，啊，放松一下下我们脚。等下我们看我刚上的时候，我是脚我的拇指着地而已，然后整个脚拉修长，明白吗？现在整个线条把我们拉到了 ，OK， 来，好，现在放松 ，OK， 我们再来一个 C， 然后脚趾头点地，转身。好，侧下，慢慢的往旁，感觉旁边有在后面有人在拉我的胳膊，肚子收紧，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 ，OK， 再慢慢上回，好了，再慢慢的下脚放松，从脚跟到腰到侧边全部拉到完 ，OK， 你们做一次，老师看了哈。认真把那个体态美美的体态给我拉到很长 ，OK， 深呼吸，吸。好，我们越做越年轻，恢复到我们25岁的体态。OK， 来一下，一、二、三，手伸直，四、五、六、七、八、九，好来，再十，好来，那个谁啊，屁股。另外一个手抓住它就好，另外一个手放松啊，不要两个手的先压到你的那个手好痛啊！对，来再来一次，对，再一次来 ，OK， 很好，每个都做到有优雅的体态出来。好了，再换边，再来一个哈，来深呼吸，吸上，好来脚趾头，好了再侧腰 ，OK， 弯了 ，OK， 来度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好了，再上，好了，再放松。好来，这个做完过后，还有一个动作，同样在一边，我们等一下才换。好，同样的，你把你的手放在你的髋关节的位置，对。垫为侧边，然后你不要这样往后倒啊！你看老师把我的屁股啊对侧，然后拉长，然后手我们可以扣住，我们就上住它。一停在，你可以上多高？刚好我们的垫为每次穿裤子这边有个凹洞，好像一个不平坦，有一个拨上来，这个去专练这条这边，因为刚好我们拉长，我们加强我们的
那个关节的位置，就是我们的盘骨位置的肌肉后殿啊、侧殿围的肌肉更强。所以我们抓住它定点，不要给它推去前方啊，不要给它往后翻，把它在前方过后，好，深呼吸气，把它拿上来，一，看你可以上多高，二、三。所以你看我有借哪里？我借后背的一，用力，然后把它撑上来，五、六、七、八、九、十，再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然后你会感受到大腿内侧跟后这边的肌肉在工作，我们增加我们这边的肌肉群，然后对哪里好？对我们的膝关节也好，对我们的脚都很好，对我们的腱围也很好。再来一个。好，再把它拉直。好了，再深呼吸，吸上来。好了，记得不要往后这样翻了，这样是错的哈。再把它推去前方。好，再拉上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再来一、二、三、四、五，顶住，六、七、八、九 ，OK， 下。再来一个回合可以吗？是超酸的，可是感觉你的屁股这边是超美的。OK， 再来一个，好，再来一个，我看到大家捶屁股了哈。OK， 深呼吸，吸，加油加油，再来上一，好来往前二，脚尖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好，来再下，好，超帅！我们这个做三个回合，刚才拉腰的，我们做四个回合哈。所以我们再多一个回合，平衡它好不好？整条拉长，做多一个回合，那我们就换边来，深呼吸，吸上来。好了，一、二、三、四，屁股不要往后去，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OK， 下好，老师为了看你们，我反把椅子换过来，你们换边哈。好，因为我这样我才可以看到你们比较清楚，一样的哈。好，老师打横一点点，两个镜头我看得到。好了，再来把它拉长。好，做一半，做一半哈，不要整个屁股坐上去，不要整个屁股坐，做一半，拉长我们的脚，修长度。好，再把脚弯 ，OK， 来深呼吸，吸上。好，来转腰，可以来头往下放松，看让我们的脚拉长，手拉长，后背拉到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好了，再慢慢上回，好，再放松。好，脚尖、脚跟也放松。上到完的时候，我们是用脚趾头顶而已啊，拇指顶侧边而已啊。好了，再一个膝上。对，来手下拉腰。好来，修琴是拉腰，不是拿脚。这个动作拉腰三，手一个拉长四、五、六、七、八，慢慢哈九。那我们手伸长，脚伸长十。五、四、三、二，好了，再上回手上来，好了，再放松，好，再来一个手上细，手在耳盘，往上拉到耳盘，好了，再往下转腰，来头往下，然后手拉长，脚拉长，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好了，再回来，好了，再放松，再来一个，还一个，好了，再吸，好了，再转身，好了，再慢慢的下，再拉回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一，吸气上来，好，放松，好了，好喘了，对不对？
再叉腰，很生气，已经没有力了，很生气了，把它叉腰，不要弯背，叉腰，手放在我们的髋关节的位置 ，OK， 来把它手拉住，吸气上来，一、二、三、四、五，感觉你的侧臀这边超酸，六、七、八、九、十、五、四、三 ，OK， 脚下，好，现在是我们抬脚了哈。一个动作是刚才我们是拉我们的侧背后腰 后背跟侧腰，现在我们是抬腿，我们的垫尾，所以垫尾不要往后，记得推到前方，你看老师的脚做一半，好了，深呼吸吸，好，脚抬一二三，抬脚三四五，你看老师借力，五六七八，这边超帅，可是你不可以往后去，九十压住它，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再下啊，这一堆超酸的 ，OK， 还有两个回合，加油！我看大家都可以 ，OK， 深呼吸吸，好，这个动作只要屁股不要往后反，那就是对了的，往再侧，好了，再压住它，所以叉腰把屁股推去前方 ，OK， 来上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四三二一哦哦，那个腰要断了，那个屁股要断了，是吗？再来最后一个，加油哈！来加油，加油！开始呼吸，吸上，好，再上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再来五、四。三、二，好，来放松，好，来放松。过后，我们把脚放松一下下，好，抓住它，慢慢的把脚拿上来放松，靠近我们的大腿，好，把它拉进来，靠近我们的大腿，我们的腿靠近我们的腰，我们的肚子 ，OK， 再把它放下，好，做我们伸展 ，OK， 把脚拿上来，弯曲。靠大肚子，然后拉住它，肩膀不要耸，把它压下去。好了，再把脚伸直，慢慢的伸直，然后再慢慢的下。看多么优美，对不对？体态很重要，吸气上来。好，抱紧，肩膀不要耸，好，不要含，把肩膀往后坐直。好，拉靠近我们大腿的肌肉群过后，然后再把它伸直。好，大腿，然后慢慢的把它放下去，伸展。我们练到我们的股四肌这个肌肉吗？记得上个礼拜我们有教了这个吗？是上上个礼拜。OK， 上气。好了，再来往内，然后开胸，坐稳。好，很有优雅的把它坐稳。好了，再把它伸。好了，再把它下。好，刚才我看到很多同学他还是有连肩盘背的位置，那我今天我就做一个椅子，把我们的腰间盘再拉出去。好，这个位置你们看我坐，不要急于坐，看我坐，不要急于坐哈。看我坐，一下子我换一个位置，看可以双方面两个。好，可以来这个位置。好，看老师坐，你们不要急，虽然是很简单，越简单东西越不好做。好了，深呼吸，你们看我坐先。好了，再往下去，刚椅背的位置。然后你的脚开在椅肩同宽，好，然后现在我膝盖半弯，那我的肚子去打我的大腿，肚子打我大腿过后呢，我手感觉前面我的推，看我推我的椅子，然后我的屁股往后拉，好，感觉到哪里？你的肩胛骨、你的肩盘、你的肩盘位置，不要这样耸骨放下，我的肩盘然后往下，看到不要这样压往下，好，屁股往后，好，肚子去找我们的大腿。好，看我们背椎，看我们的肩胛骨。好，上来的时候你们看到，上来的时候我屁股歪，好，背拉直，头弯。好，这个也是腰间盘的动作之一哈。好了，再慢慢的放松。好，再上回。所以整个背部，我们的腰椎全部做到完，不要耸肩。所谓的耸肩，一下子哈，所谓。你下到那边，你这样不要把这个位置压下，看到吗？好了，我们大家试看。好，不可以的话，等着讨论课，我们再Q&A 那边我们再回答。所以你们要参与我们的 Zoom， 然后参与我们的课程里面，我们还可以回答问题哈。好了，深呼吸，吸上，
慢慢的，好来再下。好，你觉得这边刚好，我在这边，好，我这边不够位，我就啊还我还可以伸多一点，那你就退一步两步。好了，再把我们的大腿去找我们的肚子去找大腿，先肚子找大腿。好了，屁股再找后面的墙壁，手再去推那个椅子，然后再把我肩膀往下压，不要耸住，把肩膀往下压，头平坦，然后感觉到你的屁股啊，你的肩围、你的胸、你的肚子、你的后背、你的颈椎是一条线，全部。来给我看。好，膝盖的位置啊，来，马来西亚秋燕啊，秋什么？我会读那个字。好，来，你的头拔直线，头要直线，对，好了，屁股去对对，手在拉，手，你的后尾屁股还有位置。好了 ，on kick mat， 你的膝盖脚往前走一步，然后屁股多一点，因为你用到膝盖的力了的。好，来，慢慢上来。舍利错，舍利你屁股往后去，舍利你用到膝盖的力，上膝盖，舍利回来。OK， 来再慢慢上来。好了，再看一次。我要越简单，老师就怕你们上两个点。好，舍利，舍利娜，舍利娜，你看我，你错，还有 kick， kick me 也是错。好了 ，Melissa， 哎，你注意看老师的膝盖，老师先给你们看膝盖的位置，不要小看这一点点哦，不要，它会受损你的软骨。OK， 看。看我的膝盖，我把缝 OK 往下。如果你们是这样做的话，这样做你是做到哪里？这样做你蹲住，你这样拉住，然后你这样，你的膝盖受损很大的。我们没有用到这边的力，我们用哪里？我们用这边的屁股的力。这边呢是舒服的，这边是没有压力的。OK， 这个是第一点啊。第二点的时候，我的手不可以这样的，我手一定要拉直。推到直到完，手是伸直到完，手啊，看完过后手伸直，所以脚要保持在九十度。我们的气一下子，我们的气不可以过我们的脚趾头。如果我的膝盖，比如是这样啊，我的膝盖我蹲的时候，我膝盖这样过脚趾头，看到吗？这个我就会用到这边的力，这边的力呢不可以用，明白吗？这个是给我们活动灵活性，可是不可以用这边的力。这边会劳损 ，OK， 会那个软骨会受损，所以呢，我们尽量往后，好，可以吗 ？OK， 我现在不要你们抓后背的椅垫，我们抓前面的椅子前面就好。好，我改动作 ，OK， 屁股往后去，好，屁股往后去，膝盖稍弯，好，背拉直，头看前面，这样就好了。好了，再慢慢伸直，你看到吗 ？OK 了，我们一起做，来加油，一起做。好，把我们手压住我们的椅子，好了，屁股往后去，好了，膝盖弯曲，感觉后面，你看我的后脚跟，好，我的五个脚趾头翘高上来，我屁股往后去，手拉直，身体贴着我的大腿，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五，感觉我的背就好。四、三、二，好来踩平，然后再把它弯着上来，好压直，把重心推到我的前脚趾头就好。你看我肚子是收紧，背是拱上来的。好，老师换动作哈，拱。好了，再慢慢的往后，好，膝盖弯，先把我们的身体推到往后再弯。好了。肚子贴着大腿，膝盖把我们的五个脚趾头翘上来，身体往下来，一、二、三、四，手拉直到完，五、六、七、八，你可以往后推一点，沈丽娜，你脚再往后推一点，六、七，手是伸直到完，再退，手坐我们的椅子后啊，再退，手拉直，你看你手背也拉，好，屁股再往后多一点，屁股往后去，屁股往后去，屁股往后去。你感觉后面的椅子在哪里？又错了，三、二、一，来再上来，好来慢慢上回。啊，手哈，手，沈丽娜，你的手，因为我看到你很，我们看这个位置，手不要在这边，你我叫你退，你就变成这样，你要手也跟着退，所以手是直的，抓住我们的椅子后面，然后这样退。
好，你是感觉是你的后殿围这边在发力，哎，明白吗？啊，对，这个就对了。OK， 再来一次。好了，向后倾斜。好了，屁股往后去。好了，拉长。好了，手拉长，来一、二、三，五个脚趾翘高上来，四，后脚跟着地，六、七、八、九、十，再来一个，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来放下来，弯腰，头背，拱背，头往下，感觉到你肚子在发力就好。三、四、五、六、七、八、九 ，OK， 放，慢慢松。可以吗？可以不可以？所以这个位置我们做好我们的腰背过后呢，那我们就要做垫围这边的位置了，因为我们还没有下垫围。垫围刚才侧边做了，后垫围还没有做。那我一样，你们看我做一样的，我把我的椅子放后面，我坐在前面，然后我坐去刚好我的一点点上回，好，再把它坐去，再上回，好，再坐，你看我坐去。我没有做到，你看我的膝盖位置吗？膝盖不可以保持，这样是错的啊。所以我们顶住它 ，OK， 再上回，可以吗？好，来，我们深呼吸，双手是在耳朵旁边吸。好，来，往后坐，好，再上回，好，再往后坐，好，再上回，好了，再往后坐，对，再上，手在耳朵上面，好，给我看到脚，再往后坐。好，拆右那个令啊，你的脚再往前多一点点，往前走，好，屁股下，屁股去后面动一点点，这样对了，对，屁股对，再上，不要下太高上，好了，再二，好，只有屁股一点点动到，好 ，Selina， 你的脚再往前走一步，你的屁股后面多一点点，三，对，这个才对，四，五。对，六、七，给我看到脚，我就跟你们讲你们问题。八、九、十，再来一个，十一、十二、十三、十四，来，七也是一样，去第二面的，去你的脚，再往前走一步，再往前走一步 ，OK， 八，再来，对，够对了的 ，OK， 来。十，再加一个十一，最后来十二，老师会看的。你们开视频，十三、十四，最后十五，最后十六，最后五下，十七、十八，屁股手在耳旁伸直，三十九，老师讲错了，二十 ，OK， 放松，没有力来 ，OK， 来放松，我看人家喘了，好，来放松，来我们的脚尖。脚尖动，脚尖动，来，脚跟，来，一，慢慢动，二，三，最后一个动作，你看我的脚趾头哎，你看老师的脚趾头哎，你看记得，脚趾头，抬高脚趾头，来，一，一样做，二，三，四，五，放松，六，七，八，九，十，再来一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累了，把脚踩平。来，我们身体去抱住我们的大腿 ，OK， 放松。这里的在办公室觉得很累，坐得很累啊，你可以做这个动作，完全给它放松，腿也放松，腰椎放松。三、四、五、六、七，肩膀放松。八、九、十，那你可以抓到小腿。十一。十二，不要给它松肩就好。好了，再弯弯上来。好了，再弯弯，来，再把它下去。好，好像整身松到完，然后放松你的颈肩，手在地板放松到完，头也在放松，颈部放松。三、四、五、六、七、八、九。好了，慢慢再伸回，弯弯上来。头也是弯弯，好了，再慢慢再坐直，好了，再下巴拉出去，好了，再下，
好了，再下最后一个了，放松到完，三、四、五、六、七、八、九，把它再弯弯上来。好了，再把肩膀放松一下下。好，再把肩膀放松一下下。好，来手抓住我们的椅后这个位置，来头转身去看后面，颈部转去，好，头往上仰。好了，再转回来，再转到碗，抓住他的手是打开的 ，OK， 头往上仰。好了，再慢慢回来，来头往下，手往后拉。好了，再慢慢上回，头往上，下巴找天花板。好了，完全静坐在那边啊，肚子吸，记得你的腰椎不要纳，把它往下，尾椎往下。好，保护好我们的腰间盘，腰间盘是劳损，好，坐的位置很大问题，站坐都要改。OK， 来慢慢深呼吸吸，好，再慢慢吐，给我们增加我们的气，我们的养分，我们的我们的细胞更多的养分，我们的痛，我们的给它更好的放松到完，深呼吸吸，好了，再吐。好了，再吸，好，完全吐。好，来，完全今天的课程希望有帮到你们，记得要转腰或者什么，你要把你的腰位置，记得我们的腰不要这样纳，要把它尾椎往下，再感觉到你用到腹部的位置，再把身体提升，那你的腰间盘啊，你的坐骨神经啊，我们的 O 型脚从这边开始调理。好，还有肩颈也是这样，它是同一条线的，你要把它改变。好，从你的平时的体态开始再改变。你看我坐住的时候，如果 我这样，我是肚子是拱出来的，然后如果我把我的肚子把尾椎收，那我肚子收。每一个人，因为我们生了孩子，气球膨胀过后一定是松弛，然后我们唯一的做就是把它提升，然后同时这个时候防止我们尿失禁，因为三十五岁开始你打一个喷嚏会尿失禁，我们没有念我们的会阴，我们要收肛提吐，那它会念到我们的会阴啊，会防止我们的尿失禁的问题。好，新年课程希望你们会喜欢，感恩参与。好，来小薇。给小薇不见，好，记得是做完过后一个小时到三个小时不要去冲凉，因为汗腺流了哈。好，小薇没有开声音。好，非常谢谢，谢谢我们翠玲老师这个五月跟六月啊、哦，给我们带来的这个按摩瑜伽的这个课九堂课啊、哦，到今天正式完成了。那我们其实，在三月到四月的时候呢，其实也跟老师上了就是八九堂的这个瑜伽课哦，所以曾经错过的朋友啊、哦，不要担心，你们可以到我们博的 YouTube。或者我们的网站呢去看回放，跟着我们的翠玲老师呢一步步的把自己的身体给练好。那我们翠玲老师呢就是深受欢迎啊，所以呢大家我们群众要求哦，所以我们继续给老师再来开办哦，七八月的这个课程呢，幸每逢星期四我们继续会有翠玲老师那带来的这个七八月的课程呢，是帮助我们来增肌减脂的哦，增加我们的肌肉，减掉我们的脂肪的哦。所以从我们的肩背到我们手臂的这个脂肪啊，到我们的熊腰、腹部、臀部啊、大腿，还有我们全身哦。那老师也会教我们怎么样用网球呢来做这个瑜伽哦。所以呢，还没有报名参加我们七八月这个公益平台课的啊，老爸老妈们，不管你是新同学还是老同学，我们都欢迎大家赶快赶快来报名新学期的课程哦，让我们继续来跟着大家一起活到老学到老，学到老也活到老。我们这边呢也再一次呼吁哦，我们真的很希望哦，就是除了像新洲日报的这个易势力，还有他们的这个副刊的 FB， 以及新纪元大学的这个乐龄管理学院哦，他们跟我们一起来联合直播这样的一个公益平台的资讯，我们也
呼吁哦，更多更多的这些文教单位呢，我们都欢迎大家来跟我们一起来联合直播的这样的一个平台，让我们有更多的这个老爸老妈呢，能够就是接触到这样子的一个平台的一个讯息哦，让我们大家真的能够有更多的老爸老妈可以一起来学习。好吧，好，那想要联系我们的，欢迎大家拨打我们的电话012-228-7762 012-228-7762，我们欢迎有心想要跟我们来联合直播这个公益资讯的朋友们单位啊，我们欢迎大家联系我们。好，那我们这边呢也再一次谢谢凯迪基金会的大力支持，也期待有更多的单位可以来支持我们这个平台。我们在这边再一次谢谢翠玲老师，谢谢面子书朋友的参与，期待大家来报名参加我们的 Zoom 讲堂。我们这边先要结束面子书的直播，我们进入 Zoom 讲堂的交流时光。